对，好多人都说这个迪拜警报是啥样啊？就是你打开手机，就是这样，然后就出现这个警报，然后就跟你说，哎呀，现在可能会有那个什么，然后你去躲一躲。然后有的时候迪拜就会出这种警报，然后对，你看一下，给你们看一下办公室人的样子啊，就看一下他们，这是警报出来之后。有什么反应？没有人有任何反应，基本上就都还是很平淡的去上班。How was it the alarm? You guys, are you afraid of the alarm? I think they're more afraid of her. OK， 所以这就是没有什么会影响这位大姐上班的。然后这不是刚才就是警报吗？然后现在又发了一条新的，就是这个。就是又跟你说这个 Thank you for your cooperation. We reassure you that the situation is currently safe. 就是他再告诉你一下，现在没事了，你可以出去玩了。然后就这样。反正现在大家就觉得，迪拜的这个就是它的安保系统就是很贴心，他觉得有危险，他就马上给全程的手机，不管你是不是迪拜的号都给你发。然后他觉得没事了，他就赶紧给你再发一条，让你没事了。然后昨天也出了，然后昨天我跟朋友吃饭，我还跟朋友说，他这个有事的警报是啦啦啦，就那个特别响的声，我说没事的，他就不应该也是啦啦啦，就让人觉得很那个紧张啊，没事的就应该是一个轻松的一个调。然后今天我不知道为什么啊，然后今天他那个警报出现之后的那个就是安全的，就告诉大家安全了那个信息，它真的变调了，它变成了一个就是很轻松的叮一声。这一声是不是偷听到了我的抱怨，然后给改了？应该不是，但是我是觉得迪拜政府这方面做的真的是很可爱。